当一个国家一边庆祝世界第一，一边却连站台上的人影都凑不齐时，这种荣耀本身就已经开始发霉了。12月26日，西安至延安高铁正式开通，红毯铺好，镜头就位，通告同步发出。中国高铁运营里程突破5万公里，稳居世界第一。这一刻，朋友圈、短视频平台、官媒头条全是厉害了又一个奇迹。但很少有人问一句，这5万多公里里到底有多少是真正被需要的？你看到的是高铁飞驰，是钢铁洪流，是民族自豪感。但如果你真的走进那些新建的高铁站，会发现一种极其诡异的景象：站房崭新，地砖发亮，电子屏循环播放着欢迎乘车，只是候车厅里连一个等车的人都没有。在中国，高铁圈里有个内部说法叫幽灵站，官方统计并不愿正面承认，但公开媒体调查显示，全国至少已有26座高铁站建成后长期闲置或被迫关停。有的站更夸张，山东淄博周村东站建成15年，从未正式启用，站台长满杂草，站房风化开裂，像一座被遗忘的工业遗迹。而就在这些站荒废的同时，新的高铁项目仍在全国各地密集上马。这不是规划，这是惯性，不是需求驱动，是指标驱动。官媒不会告诉你的是另一组更刺眼的数据。截至2024年底，中国铁路系统的核心主体国铁集团总负债已高达6.2万亿元，负债率 63.52%。更残酷的是盈利结构，全国高铁线路中真正赚钱的仅约占 5%。也就是说，京沪、京津、沪宁、沪杭、广深港这些经济最发达、人口最密集的线路，在咬牙养活剩下 95% 的亏损线路。这像什么？就像一个班级里只有几个学霸工作后拼命打工，却要替全班同学还助学贷款。问题是，这些学霸线路还能撑多久？为什么这么多高铁站没人坐？原因并不复杂，甚至有点荒唐。以沈阳西站为例，这是一座京哈高铁上的2等站，2018年底投用，不到1年，2019年7月直接停运。原因很简单，它在沈阳4环外，距离市中心26公里，没有地铁直达，公交稀疏，周边配套几乎为零。本地人宁愿去老城区的沈阳站、沈阳北站，谁会特意跑26公里去一个什么都没有的地方坐车？类似的还有郑州贾鲁河站、开封运粮河站，这2座城际站建成后运营不到1年，就因客流稀少、成本过高被迫关停。站房面积动辄2-3千平方米，设计容量300-400人，但现实是，一天可能连10个乘客都没有。有人说这是为未来提前布局，可问题是，未来真的还需要这么多站、这么多线吗？2025年，中国人口结构已经给出答案。公开数据显示，2025年死亡人口预计超过1100万，出生人口约870万，全年净减少至少230万人，相当于1年凭空消失一个中型城市。而且这不是拐点，是趋势。多家人口研究机构预测，未来人口年减少规模可能加速至每年500万，甚至1000万。人越来越少，路却越修越多。这不是远见，这是错位。如果只是亏钱，或许还能靠时间慢慢消化。但问题在于，有些高铁不仅亏，还不安全。2024年，经济参考报记者在安徽核心铁路调查时发现，施工单位为节省成本，将设计要求的3元乙丙橡胶弹性垫层偷换成再生胶仿制品，性能远低于标准，存在明显安全隐患。
更荒唐的是，记者在调查过程中遭遇袭击。类似事件并非个案。2023年，莱荣高铁被实名举报多处桩基不达标，施工方仍是央企背景，而铁路系统一直是反腐重灾区。从刘志军到盛光祖，再到今年被查的国家铁路局局长费东斌，权力、工程、资金早已纠缠成一张危险的网。这一切拼在一起，你会发现一个令人不寒而栗的画面。我们正在用举国之力建造一批未来可能无人使用，却必须持续维护，还要不断还债的钢铁遗产。当人口持续减少，当财政越来越紧，当维护成本开始反噬地方政府，这些站、这些线，究竟会成为未来的资产，还是留给荒野的？21世纪最大一堆废铁。如果说前面讲的是现在已经发生的荒诞，那接下来要说的是一个更残酷却几乎没人敢直视的现实。这些高铁真正的账不在今天，而在未来20-30年。很多人对高铁有一个严重误解，以为只要建成了，剩下的就是收票钱。这是最危险的错觉。一条高铁线路从投入运营那一刻起，就开始持续烧钱。线路巡检、轨道维护、信号系统更新、供电系统检修、站房运维、人员工资、安保、安检、水电空调，哪怕一天只有几个人坐车，这些成本一分都省不了。这就是为什么没有乘客的高铁比没修完的高铁更可怕，因为它不是死资产，而是一个会持续吞钱的活机器。很多宣传喜欢对比一句话：美国19世纪修的铁路现在还在用。这句话是真的，但被刻意去背景了。美国铁路网的特点只有一个：先有需求，再铺线路。城市密集、产业集中的区域，铁路自然能活；而在不需要的地方，他们宁愿不修。反观中国过去20年的逻辑，恰恰相反。GDP 要增长上项目，地方债要周转上项目，官员要政绩上项目，上级有指标上项目。至于有没有人做，那是以后的事。结果就是路修完了，人却没了。2025年的人口数据已经是一个明确的信号，但真正的冲击还在后面。按照多家人口研究机构的中性预测路径，2035年前后，中国总人口将跌破13亿，2050年前后可能降至11亿左右。世纪末，部分预测认为仅剩5至7亿人。注意，这不是慢慢变少，而是持续、加速、不可逆的收缩。而高铁、码头、机场这类基础设施，设计寿命往往是50年至100年。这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，在未来一半的使用周期里，他们面对的是一个不断缩水的社会。有人会说，国家这么大，扛得住。但账从来不是国家在还，而是具体的人。地方政府已经给出了第一个信号。近年来，多个中西部城市出现相同动作：压缩高铁班次、合并站点、减少夜间运营、推迟设备更新。这不是优化，是撑不住了。下一步会是什么？很简单，要么财政兜底，要么债务滚债。而财政的钱从哪来？税、费、公共服务压缩，最终承担成本的，一定不是当年拍板立项的人，而是还活着、还在缴费的那一代普通人。想象一个并不遥远的画面：2035年，某3线城市，人口比现在少了1/3，成交一座曾被寄予厚望的高铁站。玻璃幕墙蒙尘，站前广场空旷，列车班次从一天几十趟缩减到一周几趟，
但你不能拆它，拆比维护还贵。于是它就那样存在着，不死不活，不走不用，一座一座连成一条。21世纪版的钢铁废墟带。说到这里，必须讲清楚一件事，问题不在高铁本身。高铁曾经极大地提升了中国的流动效率，也确实改变了很多人的命运。问题在于，当人口、需求、经济结构已经发生根本变化，基建逻辑却仍停留在越多越好的旧时代。当世界第一成了一种路径依赖，当不建就掉队变成官场共识，当债务被不断向未来转嫁，那再先进的技术也只会变成更昂贵的负担。基建是用来服务人的，当人消失的比钢铁更快，所有宏伟都会变成负担。今天中国人为5万公里欢呼，却很少有人问一句：10年后，这些路到底还剩多少人走？到那时，这些站、这些线、这些债，会不会成为这一代人留给下一代的最大烂摊子？